你们好，一首惊雷送给你们，我依旧是浴火低鹏，喜欢转发评论666。雷者通天性为人他对现此精髓，此电是瞬间火焰九天玄剑惊天变，乌云我时常杀强呼啸烟雨顿，多情自不空阴恨而手持乱夜刃，天地沦陷气吞三合奔，大权我守得，杀神是佛修神魔剑，出笑水滂沱定，太极八卦乾坤万物星象命中显，踏青天大柱平撒百万军阵未消炎，九空八卦尽在我手，万物寂灭三合斗，三魂七魄生死大权由我掌控，妖魔吼今日伏不在我手，杀伐尽在朦胧口，杀忠孝仁义德行世间万物如刍狗，笑看红尘人世间，一生修炼成为仙，尔等却不假强天王神天盖世树顶间，功成名就见天地而情，只为你而立，多行不义必自毙，我是身世修者忠义，弯月石刀杀入军中军士上阵的头颅，只为光复我东吴，再次踏足这江湖，我大权手中握，脚踏云中鹤，蛟龙驾雪行，金正色凌云之中雪飘落。